对不起，再忍一下就好了。哎，跑！儿子，你让我觉得我的心好痛。你是我最信任的人，可是你知道吗？ 我最信任的不是因为你是我儿子，而是因为我最喜欢你。可是你做了最愚蠢的选择。不过你是成年人，我尊重你的选择，只不过你要付出代价。我知道你不怕，但我要告诉你，这一次你害了所有人。 原本没有想要害你们的，我就想要找一个地方让你们无忧无虑的过生活，但你们逼我逃。关千雅，我原本以为你只是个沉迷于游戏的蠢女人，没想到你还给了我个惊喜，女性最后的希望要破灭了，人类最后的斗士要牺牲了，不过还好。 许念跟你一起，你怎么那么惊讶看着我？我一直以为这个故事的女主角是香可乐，这是一段三角恋，没想到这么狗血，你的对手竟然是你儿子的爱人。我早就叫你不要追这个戏，不会是好结局的。 不对啊，少了江可乐，怎么能这样就大结局了呢？啊！想不到最聪明的人是你。哼，没想到吧？你还挺笨啊。哼，你这种装疯卖傻的话，以后也没机会说了。不好意思，我打断一下啊，我只是负责送人的。 孙经理，孙经理，孙经理，小心。